人生如戏，戏如人生嘛。啊，做戏就像做人一样，做人是为了人缘，做戏是为了票房，是不是？啊，我最想做的就是跟大家有缘的戏啊，这是我的理想。这是你第一出喜剧作品。对，你以前的作品啊，好像都是一些比较抽象的后现代主义，为什么要改变风格呢？我没有改变风格啊。艺术家的责任是在于反映现状啊。如果你觉得现在台北的现状是你看不懂的后现代喜剧的话，那是你的看法。那么请问这次为什么想做喜剧呢？我只是想做个乐观的人啊。哎，现在大家生活的这么开心，干嘛要浇冷水？这是你为了票房而迎合大众口味的意思喽？这是为了答谢那些支持我的人嘛。说实在的，你们猜猜看哈，如果我现在不搞戏剧的话，你们说我会搞什么？啊？猜不出来了吧？做政治家。哎，我最赞成就是民主政治。现在是民主社会，票房就是最民主，买票就是投票。哎，而且啊，我的理想是大同世界，世界大同。什么是大同？大同就是大家都相同嘛。啊，如果大家的口味都相同的话，那么戏票是不是就比较好卖了呢？啊，国会也就不会每天那边吵吵闹闹，是不是？所以啊，不只要台湾大同，最好是世界大同啊！怎么？这一些话有没有让你们想起某一个伟人啊？啊？最近听说你的成名作是抄袭自己本畅销小说是吧？哎，对对对，你怎么从来都不正面答复这个问题呢？哎，应该解释一下，解释一下。看你，简直像一出悲剧。你这个样怎么搞你的喜剧呢？玛丽呀，玛丽，跟你讲说你不懂就是不懂嘛。今天我来找你帮忙的事，只是几百件让我心情不好的事情里面的一件啦。就像你自己现在，好搞商业文化公司，好又要搞出版，又要搞唱片，又要做广告，又要拍连续剧，还要帮你家那么多关系企业做公关。哎，你怎么会只为了一件事情烦恼嘛？哎呦，是小芬儿啊！嘿，大人物今天怎么会有空过来我们这儿啊？哎，听说你的新喜剧马上就要出国做首演啦，怎么我们是不是有荣幸赞助一下？不是啦，还是为了你老公以前那本畅销小说的授权书的事啊。哎，今天记者也在问了耶。那你就是承认是抄他的喽？哎，什么抄不抄啊？以前谁管什么唱什么智慧不智慧的？哎，智慧财产权是吗？对。放心啦，大家自己人我不会讲出去的。哎呀，人红嘛，总会有人嫉妒嘛。怎么？是不是做人太骄傲啦，还是树敌太多啊？我担心妈，你跟我讲说你老公很难搞了，我是怕一不小心他到法院告我什么的，我不就念了？怎么会呢？哎，玛丽啊，像这种事情就跟姐夫讲就好了嘛。我叫琪琪去办啊。哎呀，你怎么又多让一个人知道了？哎，我的事琪琪什么不知道啊？这种事情你应该亲自去找你姐夫的。姐啊，你老公那个，他不跟我讲话了啦。怎么会呢？就是为了帮他出这本书喽。前面几本帮他出的书都没有人买，我说这本更难卖，连我都看不懂，他就跟我翻脸了。读者的困惑这么严肃，他改变风格了耶。以前他不是专门写些浪漫言情小说的吗？有多少大学小女生被他迷死？琪琪啊，我姐夫的事情办好了没有？小波在催他授权书。我这几天太忙了，我交给小凤去办了。你交给小凤干嘛？这是很急的事，小凤是个身手呀。放心，我现在有时间了，我马上去办哦。哎，你姐夫自己一个人搬到外面去住啦？对啊。难怪我找不到他的人，就是因为姐夫跟姐姐两个分居，才不能让太多人知道啊。我这几天忙着发薪水，安抚那些被裁员的人。我看小凤坐在办公室没别的事做，所以我就让他出去找找看，跑跑腿。哎，玛利亚，为什么我2个助理都被裁掉？小戴，你有意见吗？没有助理我怎么工作啊？我们有新的安排。我是资深 copywriter 哎，资深 copywriter。我一个人怎么做？没有助理我怎么做创意？哈？有创意就是一个人也可以做。一个人也可以做，你们这些外行都要先跟我打声招呼吧，是不是？怎么公司变成这个样子？哎，小波嘞，走了。这个神经病。你跟小波在搞什么鬼啊？你知不知道小波跟你是这个礼拜外面最热门的话题啊？我跟小波能搞什么？我跟他同学这么多年都没人讲过话。哎，我才跟他去 Friday 吃过几次饭，他们就有闲话讲了。Shit！
还不是你要我最近多去拉拢拉拢他。我是担心阿 King 听到了会怎样？还好现在你们只是订了婚，以后你跟阿 King 结了婚，看你怎么办。他先去大陆了啦，这种热门谣言等他回来的时候就已经不流行了。反正你是不是常背着阿 King 自己在外面偷交男朋友啊？什么男朋友不男朋友的，干我们这行能不在外面应酬啊？我们这一行，你看你穿这个什么样子啊？像干这一行的吗？你跟小辈儿学的是啊？怪不得公司给你搞那么乱七八糟。我看你不要做算了，你不做还省得我一个人天天盯着你嘞。Who cares？ 不做就不做嘛，我又不靠这个工作过活。是吗？我就说你不是这一块料。我跟你讲过多少遍了，姐夫跟我的情形不要到处跟人家讲。你看你又跟琪琪讲，是又跟小辈儿讲，你有点城府嘛？你看你每天心情都写在脸上那个笨样子，人家一眼就看出来你在想什么啊！你看看人家琪琪，不管高兴不高兴，每天挤着一对酒窝，搞得人见人爱似的。这种人最危险，万一他哪天跳槽不干了，我们家是他不会到处去乱讲啊。你还是冷静考虑一下，不要就这么不干了嘛。大家在一起工作那么久，总有些感情了。琪琪，你不觉得在现在这个社会谈感情是件越来越危险的事吗？感情已经是种廉价的借口了，装的比真的还像，你不觉得吗？换句话说，像你这样的天真、活泼、可爱、温柔、文雅，装得出来的，你想想看吧。哎，琪琪，哎 ，Larry， 早啊！这么早就来了？一大早就能看到你，真是让人觉得舒服。一听经常有的人说你斯文、大方、端庄。小凤，别忘了你下午和妈里2点有个会要开，在大会议室。妈里姐夫，你去找你。啊，那个人好怪哦！我刚从他那边过来。那小贝儿的授权书他同意了吗？他说不干他的事啊，然后他把我轰出来。真不好意思，这件事情我自己来处理好了。你不是说他是什么畅销小说作家，女性的偶像？他比较像钟楼怪人。真的啊，我也没有见过他。他电话几号？他没有电话哎。哦，那地址呢？不了，我没事经过这里，随便上来看看吧。改天啊。好。这么奇怪的地址，我应该可以找到。谢了。哎，二姨妈。你这个发型是什么时候改的？啊、就是拍那个广告啊，他们把我剪成这个样子。哦，还不错，还不错。哎，急事，你赶快打电话给小明，叫他今天晚上我们一块吃饭，跟他爸爸啊。什么事？小梅啊，我帮你找了个事儿。今天中午我请您吃饭，我们好好聊一聊。公务组，琪琪呀，听到你的声音一天都开心啊。我丽人呢？哦，你等一下。哎，小明。沈先生，那我们中午中午没空，你不要缠着我，我在办公。喂，我王小明。我在忙哎，什么事情吗？我不要去啦，你不要没事跟二姨妈。什么样的新工作？哎，你等一下，先生，什么事？打包的工程预期25天，我做监工的已经帮他考虑了，我用天气恶劣不宜施工的理由把他扣了，剩下7天，他还要我怎么样？7天，1天罚金是80万，要罚560万。哎，他现在缠着我求我，就是要我把这个7天也算成天气不好，他可以不必罚钱，就这么回事。我是看他蛮可怜的嘛。破产当然可怜，可怜有个屁用。原来是。不过他干嘛抓着你讲这些啊？他大概知道在办公室只有跟你比较有交情吧。神爱世人，我也是。上面有我的电话，晚上打电话给我。阿美。我跟小贝，天哪，他们连我跟小贝都可以讲成婚外情。我跟你讲，这俩听到都想。那姐还真的相信啊？他们那些女人圈子就这么小，每天就在东区这条街晃啊，消费洗头的。我跟你讲，其实他们每天东讲西讲的闲话，就他们最想发生在自己身上的事。真的哦？哎，晚上干嘛？一起吃饭吗？不行，小明他老爸今天要请我们吃饭。我昨天晚上找你就找不到你，今天又有事。不是跟你讲过了吗？大哥大没电了。是啊，你要想让我找到你，大哥大就不会没电了。
每天就想着跟小明在一起。上摔了他一次以后就一直有毛病，干脆换一次算了。我看你干脆换个男朋友。你跟小明这对金童玉女的样子啊，就像以前我老姐跟姐夫一样。结果你看他现在连分了居都不敢让人家知道的可一下。姐夫会跟小明很像吗？我看差不多。我老姐帮他算命说他命带桃花，贪生怕死，一定是听了算命的跟他说他最近会出车祸，所以才一个人躲起来让人家找不到。还好小明戳戳的，没有什么小女生会崇拜他。呵呵，可是很多男生崇拜你呀。哎，怎么样？办公室有没有崇拜你啊？好吗？不会吧？问问你自己呀。哎 ，Larry 是不是有点不对劲啊？他不对怎么样 ？Larry， 他不是已经结过婚了吗？对呀，那他还叫小凤来公司上班。小凤还不错啊，安安静静的。可你没看他们在公司碰到面的时候连招呼都不打。Kim 是派我来帮你整理这间公司的财务问题，这是一番好意啊。你回去跟阿 Kim 讲，要是他不生气，我就做不下去了。我是不清楚当初你跟阿 Kim 订婚的时候，你们是怎么那个时候，就算他不投资，我老爸也会出钱给我做，没人逼他。你们两家大财团联姻的事情，我是不希望知道。不过我还是阿 Kim 的人。从这些赤字上面看起来，我是没有理由建议阿 Kim 继续增资。好嘛，那不要就不要嘛，玩乐的清闲一点的。真的吗？这些财务报表，不只是让我看出一个公司的状况，我也可以看出你的内心。你的企图心已经很明显了，所以你不能怪别人说你任性了。当然，我是不会这么认为的啦。你只是社会经验不足而已，容易受到一些搞文艺的影响，想要独树一格。可现在我们这个社会讲求的是共识还有默契，一个人是不能太跟别人不一样的，那是不实际的。因为你看琪琪好了，如果他是个文化产品的话，可以说是非常成功的，人见人爱，每个人看到他就觉得很舒服。这是为什么？这就是因为我们中国人最讲究的一个情字，它简直就是大家的理想生活嘛，永远充满了阳光，让人感觉到温暖，感觉到协调，感觉到幸福。你看，只要是讲到情的，不管是小说或者是电影，它就一定畅销。从你姐姐的电视节目到你姐夫的那些浪漫的文情小说，就是眼前的一个例子。所以你们姐妹从事的这个文化事业，在这个社会里面，可以说是最好做的生意。当然，讲情的好处不只是这样而已了，它可以增加人与人之间的协调性，可伸可缩。所以我们中国人做生意，老外永远比不上，因为他们永远只晓得讲法律，一点人情味都没有，搞到最后每个人都要去看心理医生。他们搞不清楚啊，钱是投资，情也是投资，知道吗？比如说，友情就是一种长期投资嘛，就像是绩优股了，像是储蓄了。亲情呢？亲情就是祖产了，像你们家了，像阿 Kim 家了。你知道文化事业像什么吗？所有这些高风险、高效率的投资，就像是爱情。你不懂，很少有中国人不懂这个道理的。但是你太跟别人不一样了，那你一定很孤独了。你怎么会做心理分析啊？阿 Kim 下礼拜才从大陆回来嘛？你下班干嘛？我可以来接你啊。喂，阿 Kim 啊，你到西安了吧？恁娘嘞，西安，中正机场啊！哎，啊，因大家搁伫西安，甲啥物党委唱 KTV 啦，看到啥物兵马俑无？我就先转来啊。啊，有钱就有票啊，讲大家拢嘛安尼。啊，你即摆是咧创啥啦？过来我家啦，你莫甲别人讲我转来安尼。你有看到玛丽无？最好你还是打个电话给玛丽了。台北这么小，啊，
总会知道你回来的。好，我马上过去。可以现在把它整理一下，明天开会用。妈俩，阿 Ken 长途电话，接到你里面去了。你跟小峰讲，叫不用来，现在叫他走。喂，安娜，安娜早等啊？你唔叫你袂得要等啊？我还好啊，介意啊嘛？买啦，我又不是闲的没事，明天啦，我明天透早一定要叫早等，安尼好不？小峰，不要这样子，不要这样，我们到外面去谈。本来演艺事业就不是一条好走的路，你来我们公司也不见得有多少露脸的机会啊。你是不是可以再回去当儿童才艺老师呢？哎，你可以到小贝那边去试试看呢。我跟他是老同学了，说不定。洗洗辛苦，搁换一撮衫呢哦，感觉台北真好。好啊。什么？你感觉你安怎？什么安怎？我伫咧西安听人讲吼，台北有人咧泡玛丽哦。你问我干嘛？你毋是讲趁我伫咧大陆的时阵，要甲玛丽因公司的财务状况甲调查一下？你敢有感觉玛丽有啥物怪怪无？哦，我怎么会知道？我也很少看到她本人的。她交男朋友，你会很在意吗？在意？哼，Larry， 我跟你讲啊，我跟玛丽的婚姻哦是上进步呢，不但保持着传统美德，而且佫标榜夫妻个人的独立自由。阮两个人在两岸统一以前哦，绝对是一国两府，不同居、不上床、不吵架，而且呢，这个结婚了保证是一国两制。我叫你注意两岸政治，是为了你的大陆投资，不是叫你天天乱用这些成语。不怕闹笑话嘞？你真的完全不管玛丽在外面交男朋友？你啊，下班了要去倒？啊？我约了没了，小孩子没有人看了。我告诉过你啊，我老婆去香港 shopping。你不要等囡仔困了出来一下，不要去 club 爽一下嘛，好不好？看情形了。我刚刚还在想，你大概不会来了，我真傻。我在看你们公司的财务报表的时候，我觉得很感动，因为我发现，其实，在内心你跟我一样是充满热情。你知道，像我们这种感情的共鸣，第三者是很难体会的。越隐私，它就越珍贵。我相信，你一定跟我有同样的看法啊。我刚才把小峰放了。哦，不好意思，介绍一个人，结果啊，现在年轻人就是不努力工作嘛。
哎呀，我们等一下去哪里啊？台北地方这么大，哪儿不好去啊？我请你吃日本料理。我知道中山北路6条通那边有一条小巷子里面，你一定常常带小凤去，对不对？你这话什么意思啊？哎，你真的以为我跟……你是怀疑我跟小……你这几张相，你不信任人，你放我下车好了嘛？不要这么介意嘛，我只想多了解你啊。那我们去吃饭。你不把我去跟阿根讲？你看看，这个国家多了不起，真有钱呐！20年了，我是亲眼看着他一步一步这么走过来的，现在可以松口气了。你们这代年轻人呐，运气真是太好了。哎，你坐嘛。谢谢主任。现在年轻人像你这么规规矩矩的，好像很少见了啊。不过当公务员啊，就是得规规矩矩的。哎，晚上去吃个饭好不好？今天晚上吃晚饭那些朋友，我觉得你应该去认识认识。这些活动啊，你应该开始准备习惯习惯来。抱歉，主任，今天晚上不行，我跟我爸爸要吃饭。哎呦，好，没关系，反正以后机会多的是。令尊是不是以前在经济部服务？对对，主任你怎么知道的？你跟丽人是不是还蛮合得来的？老边要逮着你哈拉些什么啊？看你现在脸色跟大便一样。没有啦。他是不是又劝你少跟我来往？啊，不是啦，他是好意的啦。他说什么，你人缘很差，水清无鱼，这样对你的前途不是很好。那他是要我怎么样？浑水摸鱼啊？我没问题啦。你少跟他们去吃那种饭，喝那种酒，晚上跟我走，带你去轻松一下。我今天跟琪姐吃饭，还有我爸。哦，那下次，爸，干嘛还臭这张脸？啊？老边他今天跟我说他知道我老爸以前贪污坐牢的事情。这样子。我不晓得跟说这什么意思。那就这样讲定了。明天早上我带你去小奔那，今天早点睡，明天给小奔一个好印象。OK， 先走了，拜拜。哎，怎么那么久啊？哎，主任下班还扯着我聊嘛。真气死了！妈里下午发神经，莫名其妙把小凤开除，完全没道理。哎，麻烦到那个光复南路国父纪念馆侧门啊，谢谢。然后又是我来替他收这个烂摊子。你到现在不习惯他大家的脾气。我最气的是，他总是认为我一定能帮他摆平这种事。我爸今天请吃晚饭，怎么回事？就是你二姨妈帮我找了个工作的事啊。你爸跟那老板也很熟，所以大家约了今天先出来见见面。我二姨妈，他能帮你找什么好工作？哎，他干嘛这么多管闲事啊？你一定在他面前也抱怨妈咪是不是？他其实是在讨你的喜欢呢。什么讨我喜欢？又不是帮我找工作，什么讨我喜欢？帮我找工作不是讨你喜欢啊。哎呀，看他那副油腔滑调、唯利是图的样子。你不能只看一个人的外表啊。以前我被你说的也不敢跟他太接近。其实二姨妈蛮可爱的。可爱？我爸喜欢女人，我还不清楚，从外表还看不出来吗？他也是一番好意啊。其他人都请了，你是不能不去的，要不然你怎么让他们做人嘛？做人，每个人都喜欢找这种理由。你妈跟你爸都已经离婚10几年了，你也应该替他们化解一下吧。琪琪啊，
柯叔叔公司的公关工作是很具有挑战性的哦，要应付台湾人，又要应付大陆人，还要对付柯叔叔日本公司的老板。我在经济部的时候，柯叔叔就在跟日本人打交道。哪里？小明，你记不记得啊？你那个时候在搞什么？谁知道？不过老柯，你放心，我这个媳妇你看嘛，我不多讲。哎呀，反正我给你介绍的人是不会错的。来，我敬你一杯。哪里？我敬你。抱歉，老柯，我最近不能喝，我喝茶。他心脏啊，什么血管什么的有点问题，医生要他戒酒。他这个管我管得紧，啊，开餐厅开到现在，连酒都不能喝。这个是你运气好，我看呐，没有他管你，你这个餐厅生意不会这么好吧？中国人请吃饭不喝酒，就好像交女朋友不能。你晓得吧？什么不能服务了是吧？人生以服务为目的嘛。这道菜怎么炒成这个味道？我去厨房看看。他菜烧得不错，从小我一手教的。其实呢，我是不想他们两父子为了我呢搞得这么不开心嘛，对不对？也不是啦。真的要谢谢你二姨妈。这个做人呐，讨生活啊，每天呢是要陪着点笑脸的。可是有的时候也要用点真心啊，说点真话嘛，对不对？要不然这有什么意思呢？我不急，小明呢，他总有一天会明白，我是真心为你们好的。我也常常跟小明说，其实二姨妈是真的。不用了，你这个越解释呢就越糟糕，你越解释呢，人家就以为你在找借口，对不对？如果是真心的，是不怕被冤枉的。这样不是有点不公平？小宝贝啊，被冤枉是我们中国人会做人啊要付出的代价。你慢慢就懂啦。我觉得你应该想个办法，好好跟马里讲你要换工作的事。他既然是你的好朋友，就应该会体谅。现在这工作绝对比马里那边有发展。我不是跟你说过了吗？我现在不能离开马里啊，他现在公司一团乱，只有我才能帮得上忙。他怎么可能会答应？就说他船翻之前跳水啊，船翻还来得及吗？你不要换工作，你干嘛每天回来跟我抱怨？还不是你碰到二姨妈跟她抱怨什么工作的事情，她才为你讨你的好，帮你找别的工作。每一个人总会有一点牢骚吧？我又不是那个意思。你有没有听过我发过牢骚？就是因为我安分守己，上级才会这么对我赏识，我也才能够现在让你出去冒风险，是不是？有我这个安定的工作作为后盾，你呢就多多去建立一些社会关系，以后我们的前途才有发展嘛。你现在跟马里混，连个调薪的事情也不能提了就好像什么不够朋友。人家是千金大小姐，我们是靠自己打拼的人，你陪她玩。难道那么多年的交情只值几个薪水吗？你不要那么感性好不好？你是不是跟那些文化圈人混久了变那么肉麻？你看她们姐妹做什么事业嘛？不是做广告，就是弄那些你不想看也没有别的看的连续剧。你虚情假意办一些什么慈善活动，还不是为了他们的企业形象啊？以后两个家族可以多赚点钱。你真的以为社会大众这么傻？真的这么傻的话，台湾不会有今天啦。大家还在搞什么反攻大陆啊，装进自强了。现在这些商业广告，跟以前那些政战口号有什么两样？当然不一样。我们今天做的是很有理想的事情。哎，你怎么这么刻薄啊？我是个小老百姓，现在这是文化事业是最有前途的，你知道吗？你不要因为个人对玛丽的成见，你就否定了她的理想。我对她有什么样的成见？你知道我这样子夹在你们两个中间，我压力很大，你知道吗？我应该讲。在公家单位那些你看不顺眼事情的时候，你有讲过吗？啊？你这什么原则啊？这不一样嘛，什么原则不原则？反正你不能跟他一辈子，你总有一天要离开玛丽。人总要自立嘛。还有什么时机比现在这个时机更好呢？本来在学校的时候，我就不希望能够跟着玛丽，是你要我跟着她，说这样比较安定，比较有保障。现在你要我离开她，你这什么原则？哈？今天去吃饭的时候，你说二姨妈多管闲事，替我找事情。现在你又认为她找的工作不错，要我没有其他的原则，我只有一个原则，就是这是我们两个未来前途的事。我是在为你好，
我是在关心你。你如果真的关心我的话，你就不应该故意去找妈里的麻烦。我干嘛故意去找妈里的麻烦呢？我很为难，你知道吗？他那人跟人家一言不合就跟人家翻脸不认人，是他先跟我翻脸。哎，那是因为你先要动手打他的。我打他了吗？打了吗？我也没有打。任何人那样跟我说话，我都会耐不住的。我只是问他说没事干嘛要你去陪他过夜？你不要忘了那天是你跟我吵架，我自己要到他家去，让你找不到我的。我们先解决你跟玛丽之间的问题，再来谈我要不要换工作的事情，好不好？其他的讲了有什么用呢？好了，从今天开始，我跟玛丽的事情你不要再管了，我自己会去处理。小妮，哎，老夫老妻了，我又没什么恶意。台北地方就这么大，跑了一个晚上还找不到地方去，连油都跑光了。玛丽，我跟小凤真的什么都没有。你这样简直是侮辱我的人格呢！不可以这个样子吧？拜托你送我回家好吧？还没有回来啊 Larry， 哦 Larry 啊，还好你来了。你老板啊，酒又喝多了，在那边一直吵着要个什么妈里的小姐。我告诉他们说，我们这里有 Mary， 有 Nancy， 有 Lucy， 就是没有妈里，他就生气了。干你娘嘞！我来这开钱，还搁让人看不起哦。讲为什么我伫这开的钱，会使把这间酒人买落？我都不是咧6年国建工，当我开始啊，以前的查某拢同款啦，无良心的啦。Larry， 你不是讲钱就是情，到底要偌济钱，才会使买到感情嘛？我要玛丽，玛丽哦！叫什么玛丽啦？我今天才了解讲玛丽有外遇，我好难过。Larry， 玛丽到底是咧甲谁通奸？我是不是台北大笑话？即马全大陆的人拢知影这件代志啊咧，我实在搞无面子。擦一下，擦一下。来了，阿俊，你醒醒，你醒醒，妈的！你跟马里订婚的时候，我不是都帮你设计好了吗？不是发明撑死政策，你忘了？他爱吃什么，我就喂他什么，喂到他倒胃口，喂到他妈撑死为止。我一切都很顺利的嘛，啊？那个时候我建议你替他开一间公司，就是要喂饱他，这样他就没有办法说你不给他自由了。好了，他现在吃到甜头，胃口大了，可是呢，公司搞得嘛一塌糊涂。你现在把公司收起来，没有人可以说你不对的，啊，妈你再也没有借口出去赌什么利的了。现在正是我们判他终身监禁的最好时候，啊，让各位吉生赶快。很多事情我不敢跟你讲，他明目张胆对我放电。你有没有？是有家有眷的人。我跟你说，你明天就去跟妈里说，你要把公司收起来，就搞定，就这么简单了。我有路子，我去帮你查，他妈是谁在跟他的搞？你放心了，啊？啊，乖啊，听话。Larry， 你对我上好，
我怎么可以没有你？你不能离开我。麦阿你讲啦，一切都是为了你好嘛，是吧？那么多年感情。喂，没有了，刚进门。琪琪啊，你的广告。你在楼下。好好，我下来。你才刚回来又要出去啊？马里找我啊。非常感谢伊芙莎小姐接受我们的访问。这是本节目介绍第38位模范夫妻的经典人物。节目结束前，不要忘记我们爱的手势：出双入对，战胜孤独，成对成双，走在微笑的胜利路上。下周同一时间，不要忘了收看我们的节目。只要您用1个小时的时间，就能换来1周的幸福，划得来哦。小凤后来怎么样？没有啊，我就安慰他一下。他是怎么了？你为什么要把他 fire 掉？你后来去找姐夫了吗？后来陪小凤到 Friday 就没有时间了。听小凤说你姐夫好像不容易沟通是吧？还好了，不晓得他什么时候开始秀的，不然我老姐不会为了他跟阿 Kim 解除婚约啊。那个时候他跟我老姐还是公认的才子佳人。对啊，你有跟我讲过啊。所以阿 Kim 老爸就觉得算了，他觉得阿 Kim 娶我也蛮不错的，不然我老爸就累了。其实我还蛮喜欢看他的书，跟他聊天的，尤其是心情难过的时候。他跟他的书一样，有一种很奇怪的魅力。可惜不卖钱了，不然他也不会跟我为了要出版他的书吵得不讲话。怎么样？我们去哪？哎，小凤不会把这件事情拿出去乱讲吧？应该不会啦。妈。啥啦？无啊。无。看你个嘛知。上个坐吗？有啦，袂上啊啦，敲电话来啦，我们拍布等你啦。拍布迄是啥物所在？是我去算的。哈，在算的，是好算啊，歹算啊嘞哈。那个差的。若好算你就带我来了。那个差的。啊，顾下。一个带一个囡仔来要找你啦。问我啥伊也唔讲啊，看到怪怪。我等下要过来。哦，这啦，生做啥款？就你忙着直直笑啊！看伊笑迄个型吼，介像恁爸爸较早咧上班的同事来咧找迄款型的啦。那小姐听一下。老爸最近好无？我哪会知啦？我嘛做不过避孕啊。你若会吼，较常去甲看看。人老啊啦，其实你若无去甲看，伊嘛足伤心的。我见面也无话通好讲啊。哎呀，无管咱，咱要管要创啥啦？哎呦，你哪会讲安尼啦？其实吼，你的个性吼，愈来甲恁老爸愈共款。无啥，无好算的。你开始啊！哎呦，阿姑啊，你无咧少年啊呢？我你个这大的哦，我还阁足少年的啦。我看你敢若破病啊咧，甲狗都敢若饲一个。那我正秋衫、倒秋衫哦，鬼咩咧？啊，你回邻居不爱治啊？哦。啊，你都要倒提，说不要倒收收啦。我看哪个要病，绝对好啦。王谦，王谦。你就可怜可怜我们小女儿吧。
刚才你说那包商带着小女儿到你家求情，赚你的眼泪，他破产了，对别人更没有好处，谁还会帮他通融？你总不能见死不救吧？良心上也过不去啊。良心？我还要吃公家饭呢。你以为公务员在干嘛？救国救民啊！不要给他们骗了，装他们的样子。你们怎么觉得我是在装样子啊？晚上吃饭的时候还跟我老爸为了这个翻脸，我就是喜欢跟别人一样，跟别人一样有什么不好？最容易逃避责任的办法就是装的跟别人一模一样，这你还不懂啊？哎，这么说，我跟你老爸好像可以交个朋友。嘿，哎，你这么不爽，你老爸怎么会跟我这么要好？啊？好了，我会通融他了，明天就照你讲的签上去嘛，这还不容易？放心啦，啊，放轻松，放轻松，哎。你不要觉得我是个怪咖，慢慢你就会知道，现在时代不一样了。你怎么好像还在清朝做官呢？啊？小凤呢？管他的。哎，人家很可怜，今天才被 fire 掉。哎，你又要说我没良心了是不是？我又不是在跟他谈恋爱。你怎么了？小凤，不要难过嘛。我的隐形眼镜好像掉了耶。哇，那你现在不就看不到了？啊？没关系。哎，怎么不多玩一会儿？我明天早上要上班。哎，你嘞？哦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不是这个意思。哎，你明天不是要跟琪琪去小奔那里吗？你也应该早点回去啊。你也认识小奔啊？琪琪、小奔我以前同学嘛。哦，那你跟妈里是同学喽？啊，是啊。哎，我帮你叫计程车，你看不见吗？哎，你以前学表演的是不是？我住很近哎，陪我走一段。平常琪琪私底下也是那么文静、优雅吗？我好像不应该问这么隐私的问题哦。啊，没有没有，只是不要误会，只是因为我们从事演艺工作的人比较习惯讨论这种话题，因为我们的工作就是需要对人的内心有更深刻的了解，这样对我们的表演会比较生动，可以带给别人一种共鸣吧。没有啦。我想，其实每个人都一样，我跟琪琪也不例外。谈恋爱是一种感觉，时间久了，双方面都应该要做一些调整吧。那是一定的啊。以前我追她是因为她是我心目中那种最标准的对象。现在，我只感觉到，好像她的内在有很多的转变，是我没有办法去猜想，我没有办法去问，她也不会告诉我。我们这样聊天，蛮感人的哦。你急不急回去？我室友今天好像不会回来啊。要不要到我们家坐坐？这样讲会比较舒服。可以啊。你家不是住在附近吗？对啊。
那人是谁？朋友。我打一个晚上电话，你室友就说你没有回来，急死我了，你知不知道？我找你会找得到吗？你去哪里了？心情不好去聊天，反正你又不管我。这个事还是我帮你找的，我不管你。你老板不爽你要把你 fire 掉，我怎么管？你怎么知道我被 fire 掉？是他跟你说的吗？你说这话什么意思？他跟我说什么？刚刚那人是谁呀？问你也不讲，这么晚了还送你回来。发什么神经啊！一天到晚疑神疑鬼。害人之心不可有，防人之心不可无嘛。你没听过这个话？好像孔子讲的吧？问你跟妈你到底怎么回事？你怎么知道我被 fire？有人告诉我了。琪琪吗？哎，琪琪一整个下午都跟我在一起。那也是你说的。反正还有很多其他人也知道这件事了。哎，什么我跟妈里的？好了，没有就好，无聊。妈里也不是好惹的，我还不了解她。你真的跟她在一起的话，她不但把我给 fire 掉，她还会追杀你嘞。说不定啊，她把你逮到了，抓你到车上去拷问，然后你一样可以死不承认啊。最后她说不定一脚把你踢下车。哎，该不会有其他人也认为的吗？我跟妈里在搞什么吧？你安了，他现在跟小贝打得正火热，我看就只有你不知道。怎么了？该不会跟妈里有什么问题吧？这话什么意思啊？我花那么多时间跟阿 Kim 拉拢感情，你以为我会笨到去弄他女人啊？你只晓得天天用跳槽来威胁阿 Kim， 别人不见得跟阿 Kim 一样笨。我看妈里也没那么简单，他哪会让你卡在他们中间啊？别让妈里抓到把柄了，用他跟你有染来挑拨你跟阿 Kim 的感情。哎，如果他真的这样子，那我怎么办？先下手照他的谣啊，先搞他个什么桃色绯闻啊、财务危机啊，之后他讲出去，我就不相信有人相信他。亏你还是阿 Kim 的智囊。看来你比我还懂得这防人之心不可无嘛，啊！最可怕的是琪琪，她没有两下子，怎么会变成妈里的亲信？而且每天笑眯眯的，连照她的谣都不容易。那你还跟他这么好？这种人路子那么多，我不拉拢他，我拉拢谁啊？哎，你好像很懂这种事哎，啊？我们不了解人心，怎么搞文艺工作？你那套什么钱跟情的道理，我们也懂啊，这叫感情工作。我是关心你，你还要冤枉我嘞。小凤啊，对不起，我心里本来一直有个担忧，你知道是什么吗？我一直猜想你跟我好是利用我来接近阿 Kim， 我真下流。别傻了，来抱抱。你先去睡嘛，这不在上班呢。不会啦。Sorry 啊，琪，这么晚把你抓过来。你看你，好像我在勉强你。没有啦，只是在想，怎么我会这么讨人喜欢？这还不好啊？要是有人认为我是故意装出来的，怎么办？不会啦，像我想装都装不像。
里我会担心你。公司这样下去，对呀，烦死了，不干算了，在家里舒舒服服的坐着多好啊！你真的会这样想吗？我不这么想。不是啦，只是好像有越来越多的事情都没有告诉我。我们以前不是这个样子的。你体谅我嘛！我现在这么忙，每天这么多事情烦，我自己都烦来不及了，还要告诉你跟我一起烦呐、安怎？啊，大家安怎？惊死啦！中国人吼，坐到有村的。啊，台北最近有啥代志无？敢不是敢，遐四个拢嘛是人啊。啊，你哪走转来？无啦，啊，都心情不好无？又一个心情不好。我从小就没看过你心情不好，怎么证明自己长大了是吧？我是听 Lily 讲啊，你公司目前的状况好像不是很好，是吧？那能怎么样呢？不好还是要做啊。那你认为我们什么时候结婚啊？凊彩啊，你决定嘛。我就叫恁是大人因参详啊，有伫到尾拢嘛伊决定的对无？好，我听你安尼讲，这件代志拢跟你一点关系都无呢，哈？订婚的时候吼，我就知啦，你绝对是唔甘愿的嘛，对吧？啥唔甘愿呐？所以啊，我们就决定啊，你喜欢做，你就尽量让你去做，一直做到你做不下去了，做到你垮掉，然后，好啦，我不是这个意思啦，你知道这种事情我怎么做得出来吗？对不对？我是觉得这样做太下流了啦。无你是安怎？我是感觉，咱两个人中间是不是爱培养一撮迄落感情？那你感觉也无问题啊。我们又不吵架，你看琪琪跟小明他们两个每天冷战，你喜欢这样子吗？那我们现在这个样子，现在要结婚吗？那我们本来就是要结婚嘛。好了，那我不做事就好了。哎呦，唔是啦，我唔是这个意思，讲几步你也听无？我的意思是讲，你的公司我当然继续给你 support， 对不？因为我怎样在做，你唔该快乐，这样我们之间才能培养出夫妻的感情嘛，对不对？哎，不你点点啊，我爱讲话，无你啥意思啦？学长，这是你本人的主张的。你是个作家，你自高心得这么多，都是稿子。你顺我的心管那么多。喂，小凤啊，对不起，我今天早上不行，下午好不好？那我们就直接约在小贝工作室。啊，你知道那地方？那最好。嗨，我是玛丽的助理，想要跟您商量一下有关那个授权书。我不是跟你讲过，这已经不关我的事了吗？我以前那些小说你爱怎么抄怎么抄嘛，行不行？可是总有一些程序上的问题。还真的是车轮战呢啊！今天又来一个更可爱的。哎，你们以为出来做事就这样摆副笑脸到处哄人就行了，是不是？你们这套我还不了解啊，还要你演给我看呐、我看到你我就想起来我以前那些小说，
哪一本不是甜蜜温柔、天长地久的，骗光你们的钱啊？现在这些真正为你们写的书，反而没有人要看，没有人要出，我哪有时间管谁抄不抄我以前那些烂书啊？好，回去啦，等你以后这套不管用的时候再回来找我，搞不好你还有救呢。走啦。好，谢谢，没问题，没问题，再见，再见。阿 King 最近好吗？他今天跟我讲，我把公司搞得乱七八糟的，他原来是想把公司给收掉的。我是无所谓啊。哎，你怎么今天突然打电话约我吃午饭？我是因为就是上次跟你吵架嘛，后来弄得琪琪很为难。我想如果我们可以早一点，不，我应该主动了来跟你化解一下。啊，不会不会，都这么久的朋友了，我不会放在心上的。这样就好，我一直很，琪琪也一直很。公司收掉也好，就让我姐姐一个人自己去忙啊，也省得要天天盯着我，对不对？是啊，也可以天天待在家里哈，然后。有什么不好呢？很多人不都这个样子吗？阿 Kim 的几个嫂嫂也都是这个样子。就像我姐姐，她就因为太忙了，所以才跟我姐夫搞成现在这个样子，这不是更麻烦吗？抱歉，我一直以为是因为你跟阿 King 的婚事，你才会要求一个自己的空间，一个自己的事业。我们婚事有什么不好？姐姐原来是分配给阿 Kim 的，你不知道啊？请问你看她自个儿去谈个什么恋爱，现在还跟我姐夫搞成这个样子。哦，我不清楚哎，我以为，不过我从来没有这样想过。你先说。你先。其实，琪琪她最近也有一些事，都不知道怎么跟你讲。我跟琪琪还有什么话讲？不是啊，你说。对了，大家这么久的朋友了，琪琪她最近找到一个很好的工作，她一直跟你开不了口，我是想，既然你这么厌烦你的公司，那不是你先，这是你先。本来就是这样子嘛。他有更好的发展，做朋友的只会为他高兴。马里，真的不好意思，我一直以为，我一直误会你会是个蛮计较的人，我今天才，马里，对不起，不好意思。你看，我们三个在这行小波从小就，哎，还是我先认识你，你才会认识琪琪的，对不对？妈的，生意真好，等这么久。玛利亚，你姐刚打电话来说有急事要找你，她现在正在录影走不开，她叫你马上过去。对了，还有，你今天早上找到你姐夫。你跟小梅的事情到底谁在做决定的？看情形喽。吃饭。你跟我这么多年的朋友，你应该很了解我，为什么地方不高兴、不满意都会直接跟你讲，对不对？对啊。很多事情你可以自己做选择。我一定有很多地方不对，你会有意见，你不用怕我不高兴，你可以直接跟我讲。我在问你啊，你有话讲你就讲啊。你越来越看不懂光是笑是什么意思？别人也许很喜欢看问题看不懂。你在我们找事情做，为什么不早讲？我会不让你吗？我不是，我不懂你为什么会认为我不让你。对，昨天晚上小明跟我还在讲，你找我吃中饭，我就觉得奇怪。对啊，小明他不是玛丽，其实你知道我，不是，我只感觉我根本不认识你。这么久的朋友，我不懂为什么你不能把心里话都讲出来。我现在叫你讲，你怎么不讲？你这样子是要我讲吗？
每件事情你都已经认定了，你要我说什么呢？ shit， 过分了。我说不过你，反正你自己的事情你自己看着办。啊，无人啦。Mary 嘞？无来哦。阿妈你嘞哈？到陆一鹏找他姐姐。哎。大家中场。找你啊。什么事？无啦，妈你的代志啦。怎么样？同意把公司收起来没有？你没讲是不是？你还在等什么？无啦，我有甲讲啊啦。那反应怎么样？不同意？我讲吼，我会甲增资啦。增资？你讨个派金？我昨天晚上那么辛苦帮你设计的，你不但……阿 Kim， 反正钱是你的钱，好不好？你不肯听我的就算了，以后也不要找我。哎呀，唔是安尼啦，我有做袂出来无？做没出来，你这个叫妇人之仁呐、怪不得你老爸工厂不给你管，这我还跟着你干什么嘛？妈的，我好心好意，你嫌做没出来，好吧？你高级嘛，以后你自己想办法好了。莫安尼啦，歹势啦，无你甲我教，我即摆要安怎做嘛？你给你听话就好。我跟你说，你现在去找玛丽，你现在去跟她讲还来得及啊。玛丽人呢？去电视台找因姐姐啊。对。小波儿是谁？你知不知道？我知影安怎？就是他。我帮你打听出来，怎么样？够意思啊？爱是安怎哟？他跟玛丽同学嘛，我知影。他跟玛丽挡在一起。哦。小波儿，迄个艺术家，怎么哪有可能啦？哎呦！你是当然看不出来了，随便你啊，反正玛丽是你老婆嘛，我是无所谓啊。你受得了，你慢慢受好了。你娘嘞！我一公闹死！干嘛？你老是这样毛毛躁躁的、啊。你不要嫌那艺术家穷没有钱了，我告诉你啊，他们是搞感情工作、搞星战的啊，耍阴险的。今天他骗玛丽的感情，那最后的目的是什么啊？还不是骗你的钱。现在不要着急，绝对不能正面起冲突啊！越是生气，脸上越要挂笑脸。我会慢慢的帮你设计一下啊。现在最重要的就是装作不知道。很多艺术家为了自己的名声，故意的去标奇立异，把色情、暴力像毒素一般的散布，用灰色的、悲观的做作去虚构社会的黑暗面，把艺术这美好的理想变成像艾滋病一样的可怕。所以阳光永在，充满光明的社会才会让我们的感情更健康，婚姻更美满。谢谢今天的贵宾鲲鹏大师，让我们大家一起期待他的新作品，剧名叫做啊，灵感来自于阿弥陀佛和阿门。非常感谢鲲鹏大师。小波终于可以上你节目了，简单。怎么，什么事这么急找我？急着找你的事能在这儿讲吗？导演，该回去排戏了。怎么干这个样子，戏还没搞定是不是？哎，我不懂嘛，你要管什么管啊？大家都在等你回去排戏。啰嗦，你不会先回去叫他们等我一下吗？好啦，先走好不好？啊，走啦，拜拜。哎，你这个座位长得蛮可爱的，你怎么不跟他谈个小恋爱，心情会好一点呢？
笑。你嫌人家不够成熟，还是长得不够高？妈呀，拜托，你越乱讲我就越孤独，你知道吗？好，怎么弄个戏弄成这副德行啊？就是这样子嘛，开心。哎，大师啊，好久不见嘛啊！听讲你最近很得意嘛？当然得意了，老几堂上几班都不肯上。你不在大陆吗？他刚从大陆回来啊。Larry 就是讲我毛毛躁躁，叫我爱忍耐，要成熟啊！我干你啊！干你！你们两个，你不要打了，干嘛？你敢不敢？我怕他会听我，你给我你在哪？我跟你讲，干什么？在哪里告你啊？有录影没证？我跟你讲，录影来，录下来了没有？录下来了没有？广告我承包了，今天就发了，干！算他们运气好，刚刚没有记者在场。你知道为什么没有记者在吗？为什么？我没让他们来啊，因为今天记者在问我和老公是不是分居了。怎么会这样？那现在怎么办？我得先找到你姐夫啊，明天约他公开露个脸，这种事就不攻自破了，这还好办呢。那你找我来干嘛？我就是要问你啊，是不是琪琪出去讲的啊？如果是他，我还是要想什么办法补救。琪琪是琪琪，我是我，他要怎么样关我屁事啊？还不是你一天到晚跟他什么都讲，不甘寂寞是吧？现在惹到我的头上来啦！你怪我啊？你不跟姐夫分居会有这种事？你当初如果按照家里的安排跟阿坤结婚会有这种事？现在我在收你的烂摊子，我跟阿坤搞得这个样子，你不要负点责任啊？今天小包被打不要负责任吗？就是会怪别人，你不照照镜子，天天在观众面前装那副幸福美满的样子，你骗谁呀？还不知道，还不在骗你自己？骗自己，这是我回馈社会的诚意。节目这么成功，就是社会对我这种爱心的肯定。爱心？你的收视率只能证明这社会上有多少人跟你一样无聊。你这个样子只会让大家跟你一样。艺术家，你才是全世界最不甘寂寞的人呢！秀丽啦，到处骗人骗钱。我做这番运动哦，比迄个慢跑啦、拍高尔夫哦，爽济咧。嘿，我绝对甲 Larry 讲哈，一日敢唔叫我安怎成熟啦、忍耐啦，我就要精神达数讲，一箍哦，跟老我同款。你怕小包告你啊？来啊，告就告啊，安怎？嘿，非礼我的老婆呢？哈，安怎讲？分裂我的国土啦，大家人都冇看。啊啦，唔对啊。这招是我家想出来呢，袂歹吼。阿 Kim 啊，你放心啊，我一定会嫁给你。无唔对。我跟你玩一国两制。啊，只是在我正式做你老婆之前呢，就要你弄清楚。我讲，这叫我没要，唔该你来啦。妈你。你是安怎啦？哎呦，真可怜，怎么你们都需要我照顾呢？谁叫你要把公司收掉，不给玛丽出来做事？我唔是这个意思啊啦，我甲讲，我是希望伊会使加一段时间给我，家培养迄个感情啊，无别人咧规工闲闲食饱饱看我的笑话对无？如果当初我嫁给你，不知道会怎样。我好寂寞。我也一样。不过寂寞才会令人懂得珍惜人间的温暖嘛。以后心里有事就来找我，好吗？莫甲我笑啊！谈恋爱到底是什么款的感觉啊？你有没有听说过民主政治啊？民有、民治、民享，民有就是民营了，所以我们才是最大的民营公司。丽人，到我房间来一下。哎，琪琪怎么跑来了？昨晚上怎么不跟我们去玩啊？哎，小明。你怎么了？我中午刚跟妈咪碰了。我们到下面去谈。我是为你好，他这么怀疑你还算是我朋友，你还怪我多嘴？这里是什么地方？你给我闹到这里来，你要不要替我想一想？怎么那么没有默契啊？
为了将来在一起，反而现在每天碰到我就找我一个麻烦，知道吗？你怎么搞的？你以前不是这样子的嘛？我以前只是没有意见，不是和你有默契。你现在有意见了是吧？好，我跟他两个让你选，有他就没有我，怎么样？够简单了吧？够民主了吧？你选啊！你连自己要什么都不知道，你还怪我？你还闹什么闹？小心！小心！小心！这样子不要回来。哎，怎么搞的？啊，怎么样？怎么回事？妈逼嘞！再给我装！他被起诉了，伪造文书，图利他人。现在呀，利人不在了，我们单位啊可以干净多了。报告主任，是我劝他通融那个包商的。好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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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嗨，你真是个傻小子啊！主任，那这样说，丽眼是被大家同事设计的。是的，又不是工程，什么设计不设计啊？不要想那么多了，不要想那么多。啊，以后我们好日子多的是，我会好好栽培你。我看人啊，从来没看错过。对嘛？对嘛？他完全地方不对。昨天的比较好看，今天的搞什么鬼啊？今天改什么？今天还没有开始加东西，跟昨天完全一样。今天怎么会感觉都不一样嘛？那一定有什么人不该看人在里面看。门锁起来了。对不对？戏好不好看？好看。会不会卖？会。对不起，我不是来打扰你，跟你要。我可不可以问你？你不必回答我，你只要告诉我你后来出的一些书的书名。我可以自己去找。可是那些都还没有你不要出版误会，千万不要误会，我是装出来的。没有人了解我，没有人能帮助我。我连一个朋友都没有了。马里也是像这样跟我翻脸的，他连对自己都懒得去了解，怎么可能了解你的心情嘛？对不对？我看他想通这个道理，还要吃不少苦，别人帮不上忙呢。哎，
这些书你先拿回去看。这本《艺术家自助指南》里面有很多我自己实验出来的方法，是教这里的艺术家怎么样用最省钱的方式生活、工作，好，不用管什么现实的压力。你看啊，这边就是我的实验室，没有电视，没有电话，没有冷气，我也不坐车。你猜我上个月才花了多少钱？大概才1000多块钱呢。这本书你才最应该拿去看。就是上午你来的时候他们退给我的。儒者的困惑，讲的是孔子在世的故事。孔子回到这个他自己发明的儒教世界里面来，然后发现他成了一个受所有人欢迎的人，大家都很羡慕他这么四处逢源，都来跟他请教。可是到后来他才发现，原来所有的人都认为他这套待人处事的办法是装出来的，没有人相信他是真的耶。他也没有办法替自己辩解，因为不管怎么辩，人家都会觉得说他在自圆其说。反正有些人会嫉妒他，要造他的谣，搞得他身败名裂。后来呢？后来他遇到一个算命的，说他命带桃花，贪生怕死。命带桃花，怪不得他受人欢迎嘛。可是最悲哀的事情是，他死都不敢死。死了有什么用？死了还不是转世回到这个世界上，让他这种痛苦的命运再这样永远重复下去。好绝望。其实我以前跟这个人是一样的。大学的时候，我3天就可以写一个小说，有时候卖的比琼瑶还好，家里都靠我在养。那时候我跟玛丽的姐姐是同学，为了摆脱她家里的婚事，我跟她还奋斗了好久。她是来看我新写的书的。真是的，你就别再折磨人家小女生了。你看人家都闷得睡着了。晚上睡在这里不会太冷吗？我在这里很自在啊。你怎么还是这么不注意自己的身体？又不让我来照顾你。琪琪，怎么不回去上班呢？对不起，我已经不做了。这我倒还不知道哎。琪琪，你可以先回去没有关系，太麻烦你了。为什么你叫我走我就要走？那我们当然欢迎你留下来啊。你要不要喝点什么？这里简直跟你大3那年租的那间房子一模一样，满地的书，不断的音乐。像行云流水一样。还记得你第一次约我去你住的那儿，你拿了好多你写的小说给我看，我就坐在这儿看，就像刚才的琪琪一样。可是现在一切都不同了。那时候的你，就像你的文章一样温柔体贴，充满乐观的活力。看你现在学那些人写一些悲观的、灰色的东西，你让我好心疼，你知道吗？算命的还真准，命带桃花，连这种书都能吸引像琪琪那些装模作样的小女生。我看你如果再继续躲在这里，
就不能怪他们说你贪生怕死了。你不记得他们说你最近会出车祸啊？你今天来就是要跟我讲这些吗？待会儿约了几个记者吃饭，外面谣言在传我们分居了。你需要我陪你一起去装样子？对不起，我装不出来。这种谣言被我的观众、你的读者知道了，对他们会是多大的打击？我们又没有离婚，而且我们一定可以恢复我们从前的感情。好像只要我浪子回头，这一切的问题都解决了，是不是？其实你就像你的电视节目，我就像我正在写的书，早早就已经背道而驰了。你不能不承认这个事实啊！我的电视节目还是当初你给我的开导，你忘了？你那时候让我觉得整个世界充满了光明，充满了希望，让我想把这种信念跟整个社会分享。现在节目这么成功，其实就是证明了我对你的信心。难道你不觉得这更证明了有多少人的心灵是那么空虚？他们不只需要安慰，还需要治疗哎，不然怎么会有这么多无聊的人对我们分居的事情这么感兴趣，对不对？你要是真的关怀他们的话，你就会同情他们的内心有多脆弱啊！这是不可能只用一些化妆品、美容出一副幸福美满的样子就可以治疗的，这样只会使他们的病情更恶化。像我昨天写的那些甜言蜜语的小说，说穿了都是一些毒品，是一些鸦片，这些我们是要负责任的耶。你以为你现在是在负责任吗？你这些灰色的、病态的什么作品，就真的能够治疗大众吗？我的节目至少能够给他们一种鼓励，而你的书呢，不是用死亡，就是用犯罪来吓唬你的读者，还装出一副悲天悯人的样子。如果你真的能够找出治疗大众的方法，你自己就不必生活得这么苦闷，这么封闭。你要是真的负责，你为什么自己不去像你书里写的那样子，去杀人，去被车撞死，去自杀，去病死，去出卖朋友，去抢别人老婆，去猜忌？看你每天足不出户，世界是什么样子，能在这个小地洞里面了解吗？还谈什么关怀大众，还自认自己是孔子在世，难道你就不是在装样子？你以为你这样就不会有因果报应吗？我是为了你好，你这样下去只有死路一条。你会发现，这个世界不会接受你，而且根本不需要你，所以总有一天你会回头的。我愿意等你一辈子。跟记者吃饭的事就算了，我会想别的办法。死路一条，如果报应。小明，你还在找你爸爸？是啊。我去叫他啊。你先坐一下啊。不用了，没关系。来，进来陪我们喝一杯。我们台里的经理呀、和那个编审都来了。哦，你开什么玩笑嘛？还有什么资格去跟你们这些电视台大佬喝酒？你别让我丢人了啦！给点面子嘛。咦，
人呢？刚才他是坐在这里的。你有没有看到他？刚才他是坐在这里的，后来我就去叫你了。他又不讲话的，谁知道他会突然间下来找你嘛？饭桶，你会做什么事啊？他没事会来找我啊？你应该更有自信啊！演戏还不简单呢，就装样子嘛，每个人都会的啊。只要装得越像真的，也就是演技越好啊。哎，别管他吊让他想，吊让他想，你正在办事，不，你在工作，在工作。喂，你等一下。哎，你怎么又回来啦？有一个叫赖绿的说你跟他约好，怎么到现在还没有到？就是不要接这通电话，你干嘛来捣蛋呢？我回来找点东西。要找什么东西？明天找不行吗？想回来理理今天改好的戏码。走以前不是都已经改好了吗？你换这么漂亮衣服干嘛？这么晚你不怕被计程司机给诱拐啊？你真的觉得我这样子很漂亮啊？哎呦，走啦！啊，不要肉麻了啊！那个新来的女生 audition， 我可以帮忙啊。啊，已经欧完啦，走啦走啦。哦，对，我要再加个女主角。怎么可能？你已经加了7个女主角了。你不听我听谁的？我是关心你，怕你上当。是关心我，这关心你自己，跟我老不一样。明天再说啦。哎，小女孩不懂事。哎，我们刚才聊到哪啦？你真的要给我演女主角吗？啊不，你刚才不是听我跟他讲说你女主角啊？哎，你刚才说到说你的成长过程，哇，让我好心酸哦。再说啊，我还想再听呢。你该不是像他所说的一样，骗我说要让我演女主角？把刚才那个人忘掉啊！不要被那个傻逼干扰啊！我是真的很崇拜你，我今天一看到你，我就认为你是我想追随的大师，有种相见恨晚的感觉。我也是啊。你出现在那道红色布幔后面的时候，哇，那感觉就好像是《倩女幽魂》一样。后来，你的隐形眼镜掉，就像是一个在险恶的城市里走失的小女孩。来，今天不要好不好？我们有的是时间，可以慢慢培养感情嘛。你不信任我啊？你不信任我，我们怎么合作啊？做演员最需要就是要相互信任嘛。只是我不想被冤枉，我是他所说的那种为了机会。那你就认为说我可能是他所说的那种利用身份地位占便宜的？那你就干脆不要来啊！这算哪门子崇拜？怎么这个时候妈电话这么多？我跟你讲，有一个有钱人一直缠着我不放。那个，你有没有听过一个叫做阿 Kim 的？嗯，我有朋友在帮他做事。喂，啊，是你啊？啊，现在哎不行，我在忙啊，哎啊，你在楼下，哎喂，你先不要上来，不要上来，我马上下去，我马上就下去，你千万不要下来啊！好 ，OK， 拜。妈，这也烦死！啊，不管啊，你想演你就留下来，不然就算了啊！
我自己的事要办啊！你就这样把我拉出来那边乱逛乱逛，你就不自私吗？那我没事干嘛来找你啊？你有话你就赶快讲嘛，我要急着回去办事哎。不是工作了。那我本来就说要到你那边去坐的嘛，是你自己说什么要出来透气啊？那我陪你回去嘛。不用，我跟你讲，我创作者，我需要一些空间啊，我需要孤独，我需要别人一些情绪。你妈了，你又给我来艺术家这一套 ，shit！ 好，回去。小半，你给我记住哦，朋友需要你的时候，你是这样子应付的事。以前你念的时候，他妈的3天5天给我挡的时候，我怎么样对待你的？哦，现在大牌的事吧，大师的事吧，没有人会因为他妈不看你的戏就活不下去。怎么样？你以为这个社会他妈这么需要艺术啊？对 ，shit， 谁瞧得起你啊？妈，看你跟琪琪一样，每天装个样子在骗人，你们还想骗我啊？妈的，你别忘了我是干你这一行的。我也是大师啊！他妈，你以为你干这行话，妈你在你家有地位，你会干这行啊？啊？你在讲我呢？你有地位后，你就不会被逼着跟阿 King 结婚了。我心甘情愿怎么样？阿 King 什么东西啊？妈的，扁你啦！我才不会他妈笨到去到法院告他啦！你他妈个大杂碎啊！那种大师，好不容易辛苦建立起来的妈名望，妈给报纸那边当笑话写，妈的逼的！你等他来不要读他就知道了。喂，你是谁？我是阿 King， 你呢？他真幸运啊，有你当他助理。好，我现在就可以上来见面谈。我猜的没错哦，他根本就在上面嘛。刚才他助理挂我电话的时候，就表示他在嘛，是不是？这世人那么听过这里恋爱的声音。看你越来越不听话了。我教你要装傻，装作不知道，越是生气越要陪笑脸。结果呢？反而把他打了一顿。来，俺今晚就开始吹音啊！阿 King 啊，我现在说话的声音是不是和他一样，让你心动啊？你真是饭桶啊！声音谁不会装啊？你人家设了一个一个圈套，你就一步一步往里面走，我拉都拉不住啊！自作主张。要不想造反呐？你上去干什么？你看不出这么笨一个美人计，你看不出来？我说过多少次，这就是他们那些搞艺术最会玩的把戏啊！你现在很危险，你知不知道啊？你到时候人家告你，你受得了吗？还不是搞个庭外和解？你要赔他多少钱？几千万？几亿？哎呦，我只是感觉代志无你想的遐尼复杂嘛。你他妈真是没救了！你给我待在车上，动都不要动，别给我添麻烦了。哎 ，Larry， 你有想过无？什么啦？听讲玛丽甲小宝伊两个人无安怎，按即摆来。哎，你以为我上去帮你谈判是一件很容易的事吗？放心啦。
不要误会，哎，你不要误会，哎，我跟他不是，不是你想象的那种样子，不是你想象的那种样子。你跟他说，他吗？跟他说，打呀！你上去啊！你打呀你！你不是要堵他吗？你上去！不要再逼我了啦！不要再逼我了！妈的，一点都没出息！我早就可怜了。妈你起来！妈的啦！我来跟你和解，蛋你冲啥货？我捣蛋，我捣蛋！叫人你欺负我，你跟老的人讲，你讲我捣蛋？哪来欺负你讲派呀你？哪来你欺负？人你较可怜，你卖你较讲派嘛？你他妈的还在那给我装好人呐你！我他妈我够倒霉了你！还跟我讲说你们什么培养感情，你狗屁啦你们！狗屁！我还以为你们两个在谈恋爱呢。歹势啦，大师，我这个人吼，敢做敢当啦，是我唔对。你我哪甲你背失嘞？你讲。哎 ，Man， 我只是刚才觉得，你比我那些宠我的崇拜者要好太多了。他们对我误会是一种热情啊！你看，他们把我现在逼成这个样子，而你对我的误会，虽然是一种仇恨，可是反而好办多了嘛。唉，我还是去当立法委员、政治家要比较轻松一点。艺术实在太麻烦了。好啦好啦，妈你讲嘛对吧？看你袂歹啊，跟我有点像呢。你讲起来吼，我都唔知去了搞艺术呢。可以啊。哎，那我们哪天可以这样好好合作啊？有影？嘿啊。好，哎呀啦，你去你找你啊啦。伊都唔好我去你无，惊我甲代志母害啊！你知影去你阿讲啊？好，讲咱无代志啊。好，哎叫啥 ？Larry。哎，咱后会有期吼，一言为定哦。缘定三生，四海同心，一心一德。火海欢处理事情，你不要给我帮倒忙！我操！你不是说过越生气越要陪笑脸吗？你这是在干什么嘛？丢人嘛！你什么玩意儿啊你那你嫌我丢人是吧？你嫌我丢人是吧？我告诉你，既然我看我不干，我看你一个人干嘛是吧？多少人在等着找我，是吧？我在你身上投注了多少情感呢？多少情感？哎，今天我是为了你好。阿 Kim 啊，阿 Kim 啊，阿 Kim， 去啦！阿 Kim， 国民党啊，民进党，拢嘛安尼讲。
就台车的小姐讲，伊早捌来过咱兜啦。啊，可是你高中的同学啦。啊，你安尼教遐久啊，你也无通甲我讲一个嘿？你今拢曝光啊？我要行到遐啦。什么？你在急想干嘛？看你这副样子，你心里有什么通通讲出来啊？阿里，我今天心情真的很不好，这种事情你不要问我好不好？我不问你问谁呀？其实在躲什么？我打了一个晚上行动电话都不开机，怕我找他是不是？我不知道你要找谁呀？你学的跟他一样，天天装的一副乖儿子的样子。你不要因为自己有问题，天天找别人麻烦好不好？你自己不嫌麻烦吗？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你把我急死了。反正他们说我会被车子撞死，是我的因果报应。刚才我坐在路桥上面，看着下面的车子，有一种诱人的平静，一种幸福，让我有一种冲动，好想跳下去。接着，我心里涌出一些过去美好、幸福的回忆。最后，你的脸充满了我的脑海。我想起来，你还会回来，
找你的电话。你是我活下来唯一的理由。你给了我一个新的希望。我过去的一切都已经死了，是你让我的生命重新诞生。你一定要答应我。我怎么能答应你？我连我自己真正要什么我都不知道。你不是下午才这样说过我的吗？我怎么能答应你呢？因为全世界的人都冤枉了你，只有我是唯一能了解你的人。我连我自己都不了解，你怎么可能？可是，你是我活下来唯一真正的希望啊！只有你才能让我觉得比死更幸福。怎么好像我在见死不救？你的幸福怎么可以叫我来替你负责，替你决定？因为你知道，你关心我。在说什么？不然你为什么回来这里？我回来找我的电话。是吗？那也不一定要今天来啊。你关心我，对不对？不能这样子乱猜。琪琪，你不要走。其他的人一样都这样子乱猜。我没有乱猜。停车，停车！小伙子，怎么样？你是打哪儿冒出来的？怎么样？怎么没瞧见你呢？怎么样啊？奇怪了，只有前面才会撞到人，怎么车后头也会撞上人呢？他刚才就在你的后面啊！在后面也是一样嘛，撞上就是撞上了嘛，怎么车屁股会撞上他呢？不是，是因为你紧急刹车。对呀，只有车子在开的时候才会撞人啊，刹车停车哪会撞人呢？不是啦，是我叫你停车，他从后面撞上来的。开玩笑，他还不是一辆车子，按刹车停车，他怎么能撞上来呢？他说的没有错。哎，老弟啊，其实哪个人不是跟咱这是谁他一样？陪谁啊？对每件事情都是有这么100零一种想法。到底是你陪俺还是俺陪你？你说命带桃花是什么意思？好色嘛，怎么了？要是有人说你贪生怕死，你高不高兴啊？当然不高兴了，那是骂人的啊！你不怕死吗？俺活得好好的，想那么多干啥呢？这就对了嘛！哪个人不贪生怕死，不热爱生命呢？啊，为什么我们不把好色解释成对一切真善美的欣赏跟感激呢？其实就是因为我们都跟他一样，对真善美根本没有办法辨识，那我们还怪他干嘛？这么说起来，我们看到的这一切，一定还有更多新的面貌等着我们去发现。当我们每天不断的对真理有新的发现的时候，活着才有意思啊！从一件小小的车祸，到每一棵花草树木，每一个活生生的人，到处都暗示了我们可以更幸福的活下去的新希望啊！所以去战胜虚伪，其实不是要真的去死，而是要真正诚实的活下去。我实在太笨了。如果说到处都是真理，那些自以为是至圣先师的人，还有什么理由可以继续装模作样？若我们不去规定说真的只有一个，怎么会跑出来这么多假的？就是因为这么真假难分，所以才会有这么多人对人的猜忌，人跟人的误会，对彼此有这么多不合理的期望。说不定他才是真正的孔子在世啊！神经病啊！可是我们不但没有给他任何机会让他表现他的才华，反而假借孔老夫子那套标准答案，把他规定成这副封闭的样子，让他变得这么盲从，这么空虚，空虚到拿我以前写的那些书当成麻醉品来服用。难怪他会猜疑你的天真跟善良是一种伪装。他就是再有领悟真理的才华，也一定会退化的嘛。还来得及，这几本书我一定要重新写过。我写作的浪漫时代早就死了，我的悲剧时代也到此为止。从现在开始，就是我的，是我的，我的。
你觉得我们应该怎么办？我觉得我们应该有一个属于我们自己的空间。我就住一个地方好不好？反正我跟阿 Kim 也不是那么常见面了，我下了班也可以回去找你啊。你为什么干脆搬出来住呢？你不老是跟你妈妈住在一块儿啊？玛丽，我们不要想那么远好不好？以后如果没有像今天这样恐慌的时候，这种感情也许就不存在了。我不懂你这是什么意思？你这个样子会让我有点害怕，你知道吗？我一点安全感也没有。我们都有自己不敢面对的问题，才会天天这么的恐慌无知，把别人害了我们都不知道。太复杂了。我想问你个很简单的问题，你爱不爱我？爱不爱我？我知道你要我怎么回答你。我要你讲你爱不爱我？我也爱丽人呢，结果反而害了她。我不想害你，更不想骗你。他说你根本不爱我，你跟我讲什么？你们这些男人都是一个样子，跟女孩子上了床之后就开始找借口、找理由、闪脱。你怎么可以把这种事情说得这么龌龊呢？我们能够互相谅解、互相安慰，这是非常感人的。我相信这绝对不是你第一次跟别的男人发生这种事情。我敢说，这不是发生在我身上的第一次。就算它发生在琪琪的身上，我也不会觉得奇怪。我们哪一个人不是这么的孤单，这么的可怜？可是如果你可以在这种事情里面找到你所要的爱的话，那这种事情为什么又重复发生在你身上呢？你要我说我爱你很简单，可是你希望每天都被骗吗？受了骗之后再来怀疑别人，为什么那么不诚实？你连自己都不能对自己诚实，你怎么要求别人对你诚实呢？你已经损失你最好的朋友了，你还要这样继续逃避下去吗？又是琪琪，除了琪琪之外，我们好像没有什么事情可以谈的。你根本放不下琪琪，你还啰嗦什么呢？还怪我有问题啊？你放得开吗？你没有问题，阿 Kim 不是你的问题吗？我跟阿 Kim 很正常，有什么问题啊？是啊，正常。我跟你上了床就应该永远在一起，才算正常。我规规矩矩生活安定，才算正常。丽人被我出卖了，完全正常。我爸贪污坐牢，当然是个混蛋。义和团、文化大革命、天安门。一统天下，统统正常。这么早来干嘛？你从来都没有那么早来过公司。你让我一个人在那边想想事情吧。你以后不要这样没事就跑回来，会干扰我的心情，你知不知道？玛丽，我好想你，你一定也很想我。你实在装得太不像。
刚才听见铃响的时候，我就在猜会不会是你来找我。你后来去哪里了？算了，都过去了，该忘掉的事情就不要再去提它了。这样。回家睡觉吧。嗯。我从来都没喜欢过这个工作。我早就知道了。你说这个工作什么呢？知道自己不喜欢什么，总比以为自己喜欢什么好一点吧。无啦，四个咧找你无？看你的车停伫楼骹。刚才我还想去找他谈，你先回去吧。这事也该解决了。你有看报纸无哈？吼，足大篇的呢。恁这个甲恁做伙的新闻啊，来你看，有啊。你怎无转去啊？你若无话啥？你毋是共款？我拄好要找你，我代志要来讲。无啦，你先听我讲啦。你先听我讲，我这代志你唔捌啦，我会较重要。我这代志咱结束婚约好无？你莫安尼啦，你莫安尼好无？我知影你会挡袂牢，不过我袂使无甲你讲啊。你看恁这，因阁是自由恋爱结婚的呢，阁不敢呢。敢讲你希望咱后摆结婚了后，像安尼逐工要装样子，你受得了吗？我是挡袂牢啊。对啦，毋是安尼尔，阁有其他的原因啦。无啦，我恋爱了啦，我袂使甲你骗啊，对无？你莫安尼好无？你有什么条件我通通答应你。无甲恁爸讲，拢是我毋对，安尼使无？好无嘛？我只有一个条件。好，我拢答应你。这间公司让给你。啥？这间公司让你。安尼尔？你袂后悔？真的哦。我拄好想要来迄个搞艺术尔呢，而且哦，那个女孩哦，嘛是搞艺术的呢。喂，姚云吗？啊？在哪间医院？好，我去找他看。小明怎么会不在办公室呢？他怎么会辞职？是他同事说的吗？我是他儿子，你告诉我他在哪里可以吧？他现在在 ICU， 你先在那里坐着等一下好不好？我已经等很久了，你不能告诉我该去哪里问谁吗？昨天小明到店里来找他，等他出来的时候人不见了，他就怪我，一定是你对他怎么样了，发脾气。明知道自己不能喝酒，拼命的喝，像要跟我作对似的，小孩子一样。小明也真是。你不要难过了，世界上的事情
本来都是那样，随时会变的。告诉你也没用嘛，规定就是规定。我们很忙哦。我要看我爸爸怎么样，说不定是最后一面，你们还有什么好规定的？不是自己的爸爸是不是？规定就是规定嘛，怎么你要跟别人不一样啊？你干嘛？做官啊？你们这套我还不清楚啊！穿一个白服就可以收钱，病人出问题你们还会负责任吗？这跟官僚有什么两样嘛？你到底想要干什么？你要是不满意的话，你可以换别家医院嘛。操你妈逼！你刚说什么意思？干嘛？你不要骂人，这个人是这样子。我现在只有一个希望，以后我一定要活得更开心，我才不要管人家怎么讲。以前我结婚的时候人家讲话，离婚的时候人家也讲话，跟他在一起人家更要讲话，我都管人家怎么讲，我还能混到现在。他也活得够本了，他自己心里清楚，最要紧。我们还难过什么呢？他的状况现在已经转好了，应该没有问题。待会儿你们可以进去看看他。医生，谢谢，谢谢。我只是想说，我们以后不能在一起，并不是你的错。这也不是你的错。我希望你不会因此觉得我是嫌你不够好。我不会，我知道我真的很好。你这么有自信，我就放心多了。不过你这样子，也许会有更多人怀疑、嫉妒你。只要我不去怀疑别人，就算别人误会了我，至少我还有自己可以相信啊。你知道我辞职不干了？刚听说的时候有点惊讶，后来想一想也不觉得奇怪。连我们这对被公认的金童玉女都会分开，你辞职又算什么呢？所以啊，我不会像以前那么安定了，也不会给任何人什么安全感。如果每一个人都要跟别人要一个安全感，谁还会多一个给别人呢？那你以后有什么打算？还不知道。以前会觉得这样子一定很惨，不过其实还好。反正我跟别人也没有什么两样，只有2只手2只脚。别人会做的事情，我为什么做不到？怕什么？又饿不死。你有看过人家饿死在路边吗？哇，好像一下子我们都想了好多事情哦。如果我们不吵架，还不知道什么时候才会有这个机会，去好好的把每一件事情都想一想。对呀。以前我们讲话好像每次都在吵什么，从来没有像这样轻松过。你到上面去陪你爸爸吧。以后没事还是可以联络啊。可以啊。出来到 Friday 喝杯咖啡什么的。要不要去 Friday 喝杯咖啡？